当奥古斯塔皇后湾烽烟突起的时候，古贺大将的吕号作战计划也已走完重要的一步。第一航空战队173架舰载机于11月1日全部到达拉包尔，此时加上200余架日本陆基飞机，日机阵容一时颇为显赫。当古贺获悉美军向布干维尔岛大举进攻的消息后，决定立即增援岛上日军。同一天，立田海军中将指挥的由高雄号、摩耶号、爱宕号、名古号、最上号、筑摩号、鸟海号等七艘重巡洋舰以及轻巡洋舰能代号和四艘驱逐舰组成的第二舰队奉令拔锚出港，南下拉包尔，誓与美军再决高下。因而在11月份，在争夺布干维尔的腥风血雨的日子里，日美双方爆发了一连串殊死海空大拼杀，布干维尔海域和天空竟成了一个异乎寻常的激烈搏斗的大战场。战前形势，11月4日中午，一架美 B-24 解放者示众型轰炸机在航中突然发现一支由19艘舰只组成的庞大编队正向圣乔治海峡的西口前进，这就是利田编队。该机立即将这一情报电告哈尔西，哈尔西正沉浸在奥古斯塔皇后湾海战胜利的喜悦之中，当接到美机这一报告后，顿感大事不妙。显然这支海上重兵对正在登陆滩头的美军将构成极大威胁，哈尔西立即决定先发制人，空袭拉包尔，击溃利田舰队。哈尔西立即决定由舰载机和陆基航空兵联袂出击，对拉包尔实施空袭，将日军的反击行动扼杀在襁褓之中。这绝对属于一个大胆的设想，甚至说是一次赌博。那时航空母舰是绝对不主张用于攻击敌军兵强马壮的陆上基地的。事情并不都是那样顺心如意，气壮如牛的哈尔西此时也不免有几分心虚，因为太平洋舰队的每一艘大舰几乎都被尼米兹调去进攻吉尔伯特群岛，眼下他唯一可以指望的就是谢尔曼少将的第38特混编队。该编队以航空母舰萨拉托加号和普林斯顿号为核心，警戒兵力是由轻巡洋舰圣地亚哥号和圣朱安号以及九艘驱逐舰组成的。但若以此老本去空袭拉包尔，美舰载机就要冒被日军一网打尽的危险。现在日军在拉包尔已苦心经营两年，那里已成为太平洋上防御最强的军事要塞，他们还可以随时得到卡维恩和特鲁克的增援。第38特混舰队的两艘航母共有舰载机100架，飞骑中将估计拉包尔的日军陆基战机不会少于200架。美军此时尚不知晓泽中将第一航空战队的舰载机以前出至拉包尔，如果美军舰载机倾巢而出攻击停泊在港内的舰船，势必遭到日军的顽强抵抗，暂时失去空中保护的航母很可能遭敌反击，放出舰载机的位置肯定在敌陆基战机的攻击半径之内，生死未卜。怎么办？绰号蛮牛的哈尔西斩钉截铁的下令干。4日16时33分，南太平洋司令部向所罗门航空队司令官特文宁少将、第38特混舰队司令官谢尔曼少将同时发出作战命令，航母舰队务必以最高航速奔赴南纬7度、东经154度30分海域，于11月5日9时出动全部舰载机对拉包尔及以北日军舰船实施打击，攻击顺序依次为巡洋舰、驱逐舰，之后快速撤离。航母编队接敌和撤退时，其空中掩护由驻蒙达机场海军陆战队第二航空大队下属战斗机负责，如此谢尔曼就能集中所有兵力发起进攻。该命令同时抄送西南太平洋战区司令麦克阿瑟上将和肯尼中将，请求派第五航空队的战机给予支援。战斗经过，接令后谢尔曼少将立即率舰队以27节的速度北进。5日上午9时，第38特混编队驶抵托罗基纳角西南57海里和拉包尔东南230海里处的起飞点。天公作美，此时海上风平浪静，天空阴云低垂，见或有蒙蒙细雨，
为舰队隐秘航行提供了绝佳的掩护。空袭的时刻来到了，刹那间，引擎轰鸣，33架地狱猫式战斗机、16架复仇者式鱼雷机和22架无畏式俯冲轰炸机“菲利萨拉托加号”、19架地狱猫式战斗机和7架复仇者式鱼雷机也从普林斯顿号上咆哮入空，97架美机直扑拉包尔港。这是一次大胆而又冒险的空袭，要菲林戒备森严的拉包尔港上空去轰炸日本舰船，无异于去闯龙潭入虎穴。然而，谢尔曼少将却信心十足，他相信那经过严格训练的舰队和战机的素质，相信参谋人员通宵达旦制定出来的巧妙的接敌、攻击和撤退计划是万无一失的。美机渐渐逼近拉包尔，真是天公作美。起飞时阴雨绵绵，当接近目标区域时，辽阔海空，晴朗无云，在50海里的位置上，就能清楚地看到远方拉包尔港内日军舰船。此时拉包尔港，泊有日军重巡洋舰7艘、轻巡洋舰3艘、驱逐舰14艘。2小时前刚刚进港的利田舰队正在加油，准备下午出海支援陆军的反登陆作战。利田一向做事谨慎，时刻琢磨着一旦出事如何全身而退。鉴于航行途中行踪已经暴露，利田隐约觉得即使到了拉包尔，危险依然无处不在。在执行加油作业时，利田在旗舰上挂出信号旗，规定了各个战队逃跑顺序。11时07分，拉包尔响起急促凄厉的空袭警报，70余架日机早已在空中待机，企图当美机分散为许多小队时，再一涌而上，予以歼灭。美军决定采取一种全新的攻击战术，战斗机与攻击机一起突破日军防空火力，直到投弹前才分开。如此攻击机可以最大限度地得到战斗机的保护。日机被美国人的战术所愚弄，日机不敢飞入自己的高射炮火网中，眼看着坐失良机，顿感吃亏上当。正欲待美轰炸机撤退时再拦腰解机，不料美战斗机又迎面冲上来，首先开火了。港内所有日军舰船突闻警报，各自逃命。此时正在加油的利田舰队已经失去了驶往开阔水域规避空中打击的最佳机会，刚完成加油的军舰速度缓慢，美22架俯冲轰炸机和23架鱼雷机在地狱猫式战斗机掩护下穿过岸基高炮火网，又冒死进入水面各舰发射的机枪弹雨中。对美机群来说，突破弹雨火网似乎是一个奇迹，然而奇迹居然出现了。美机劈开被灼热的炮弹烤得发烫的空气，勇猛地冲向日舰，成功地对利田编队实施了毁灭性打击。日重巡洋舰摩耶号首先中了一枚掏心弹，没炸弹从烟囱钻入，载轮机舱发生爆炸，仅此一枚炸弹就使该舰瘫痪5个月之久。高雄号的庞大身躯被击中2弹，在水线处被炸开一个大洞。重巡洋舰爱荡号遭到3枚浸湿弹，最上号在中途岛海战中留下的伤口刚刚痊愈，如今又得重新进武港治理严重的弹伤。轻巡洋舰阿赫野号吃了一枚重磅炸弹，能带号则被一枚鱼雷击中。此外，驱逐舰腾波号、若月号也未能幸免，日军共有134名水兵在空袭中阵亡，190人受伤，有4艘舰船必须回到本土维修，至少几个月无法参战。2支美军航空大队损失之小，大大出乎谢尔曼的预料。当海空战结束时，一架美军地狱猫式战斗机浑身弹痕达200个，当它降落到普林斯顿号航空母舰上时，连襟翼都没有了。美军空中指挥官考德威尔的座机在降落后发现只剩下一个轮子，襟翼和副翼早已不知去向。此战美机损失10架，死15人，击落日机大约25架。下午13时左右，美军攻击机群开始陆续在母舰上降落，本着捞一把就走的思想，疑似机群着舰作业完毕，谢尔曼立即率舰队以最高航速向圣埃斯皮里图撤退。返航途中，
远在华盛顿的陆军副参谋长、航空兵司令阿诺德上将已迫不及待发来了祝贺电报，对海军航空兵在本次作战中的出色表现致以崇高敬意，向全体参战官兵表示问候。接到谢尔曼发来的捷报，一直惴惴不安的哈尔西高兴得手舞足蹈，无法自持。他迅即给谢尔曼回电，这对我来说是真正的音乐。他重新奏响了东条英机的拉包尔葬礼之歌，可能觉得光发电报不太过瘾。哈尔西立即飞往圣埃斯皮里图，亲自迎接凯旋而归的将士。萨拉托加号刚刚驶入锚地，哈尔西就神采飞扬地登上航母，欣喜之情溢于言表。这一次打击真使利田目瞪口呆，威风凛凛的舰队眨眼间已支离破碎，溃不成军了。经此空袭，在布甘维尔战场上，哈尔西暂无日军重巡洋舰威胁骚扰之忧了。当草鹿中将从弥漫的硝烟中清醒过来的时候，立即派出18架鱼雷机跟踪追击谢尔曼舰队。19时15分，这对机群在托罗基纳角西南28海里处，与美登陆艇 LCI-70号、鱼雷快艇 PT-167号和坦克登陆艇 LCT-68号遭遇。鱼雷快艇 PT-167号首先遭到领头的日鱼雷机的俯冲攻击，不料日机翼触及该艇的无线电天线，飞机一头栽进大海，机上所载的鱼雷未沾滴水，穿过了艇首，分离出来的雷尾滚进了水兵厕所。几分钟后，该艇又击中第二次的一架日机，使它拖着燃烧的尾巴坠入大海。登陆艇 LCI-70号在14分钟内遭到4次低空鱼雷攻击和1次扫射，但令人恐怖的鱼雷都从吃水很浅的反底龙骨下渡过。原来日军鱼雷的设置定身为针对吃水较深的大型航母，恰好被吃水较浅的登陆艇侥幸躲过，只有一条未爆鱼雷闯入轮机舱，其雷头脱落滑进面包柜里。坦克登陆艇 LCT-68号没有负伤，他用绳子把受伤的登陆船 LCI-70号拖回托罗基纳去。攻击结果，美军3艇无一沉没。就在日军追击美军航母舰队的同时，从多伯杜拉机场起飞的美军第5航空队27架 B-24 轰炸机，在从基里维纳机场升空的58架 P-38 战斗机护航下，趁隙杀入拉包尔上空。因大多数日机升空且舰船已经出港规避，美机只是对着港口和码头设施进行了狂轰滥炸，最终一架 B-24 和2架 P-38 未能返航。空袭美军舰船的日机领航员向拉包尔总部报告了如下战果：一艘大型航空母舰被炸沉，一艘中型航空母舰着火以后沉没，两艘重巡洋舰、一艘轻巡洋舰及一艘驱逐舰被击沉。日军的辉煌胜利，取得胜利的美军谢尔曼舰队就这样被18架日机一网打尽了。然而事实上，日机群连谢尔曼舰队的影子也没有看见。次日，东京广播电台广播了这一特大战果，这恐怕是迄今为止整个太平洋战争中最大的谎言了。据此谎报，东京大本营嘉奖了拉包尔航空部队，并称此役为第一次布干维尔空战。空袭影响，一贯谨慎的古贺大将认为，美军航母舰队居然敢主动出击拉包尔，其所属航母肯定不在少数，将宝贵的重巡洋舰滞留在拉包尔绝非明智之举。五日当晚，他下令利田遭受重大损失的舰队撤出拉包尔，于7日和8日陆续回到特鲁克。至此，日军水面舰艇对布干维尔岛托罗基纳登陆滩头的威胁完全解除。非但如此，在今后相当长一段时间里，在南太平洋再也看不到日军大型水面舰艇的身影了。